就是我们的 Open Street Map Taiwan 社群的陈瑞林为我们带来的 VT Data 串接 Open Street Map 的尝试。我们把现场交给我们的江哲。好的，大家好。今天分享的是 Open Street Map 加 VT Data 加串联的方式啊。伊是主要是对溪流传递阿头阿个名号的建议，作为来讲，我的创业名号是叫叫做 Two Facts， 我是 Open Street Map 跟 Wikia 加一个社群的连接者，阿个一个身份是 Wikia 台湾的意思。很多时主要是咧去咧哈台湾遮咧做了，这是最近的兴趣，就是讲，这是最近时行的咧艺术，叫做咧韩剧《非常律师与英语》，就是因为拄啊就，我就加添 Netflix 的好睇。啊，佫另外一个时间基础就是台北女子创业的部分，就是加添伊个各种的女人的部分，啊，佫就是伊个评分的状况，就是 IMDB 是十个四号的时阵，测试的时是3.4，啊，佫到十个七号的时阵是3.9的状况，就是大礼拜拢去看卖，看 IMDB 遐小的评分是偌济。啊，佮你会看到讲就啊，佮有豆瓣的部分啊，伊较零数啊，就是分数较悬的，这是6.3的分数。啊，佮就是应该大部分就是每一日拢有咧名号啊，就是。每大个名号来集拢收集收收，放伫伊个下底。喂，即卖就是大讲个部分，就是目前是伊个老家，伊个历史个部分，啊，佫就小伊说我即卖小大部分，啊，佫就是处理回流下高个资料，啊，佫。即 NSI 连锁商家的主要的经理的部分，啊，佮马波的主要部分，拢会使就是 Open Street Map 甲 Wikia 会当，到顶就是连接，架空的状况。因为嘛有可能有兴趣，就是讲是安怎来关注Wikia， 就是讲Wikia 是 Wikipedia 的基底啊的计划，就是。最大的是汉语的，会比较多。嘛，会当看做的是，最大是一个会当做其他的资料库的资料库。最大有收白资料库的资料，像讲 Open Street Map 就是，啊，佫就是最大是会当，结构化的方式来存伊的资料，比如讲拄仔就讲。台北女子无负担的部分，每一集会当建立伊甲技术的条项目的部分的连接，所以比较就是到去比较比较其他就是比较是平时会当较方便的一个一个网站。OK， 比较就是三年前开始成立。所以讲，今仔日是拄好就是伊个10周年个生日个部分。对伊就是讲，维基共享资源是收 Wikipedia 遐个部分，也是影片部分。维基数据是收 Wikipedia 当面个结构化资料。伊个目标是希望讲就是当用结构化方式来处理人类所有个。面对历史，到呾就是2020年十月，拢总是超过1亿个访问，
啊，是三名的应用部分是129.1的一比。今仔来到台北台，台北台的部分是，这是台北台下的有几件的项目。大家应该是较实在，就是明的有几件的项目。我以前有记得有几批亚方的项目是当有个人的有几批亚的项目，因为伊爱有处理就是房租的项目。最近就是有几批亚乡有收了20点的部分，就是这当初这种大个人挖的这事，你知道吗？啊，一寡较处理的。的部分就是这台湾，这不是台湾都市，也不是这个国家，这是一首咱国阮民族的歌曲，就是也是叫台湾。台湾这搁倒来就讲历史的部分，就是伫台湾这就是Costco 2000伫2013年的 Costco 的时阵。开始有几块下来，演到，迄时阵就是请咧，德国分会的会议长来讲，有几块下来，这边伊拄在开始啊，伊台湾家是较慢啊，就是讲2000，14年到200019年的时阵就是。较无常用咧做，拢是较我学出来遐个部分。对200019年开始常用是较有兴趣，因为我欲去哪个，去遐个到底来播，但就对部分。那我常用咧新闻就乖，还有可以法律的条文顺利到图书馆，还有就是技术这部的。这个部分啊，那有人在会有进步，但并阿个论文的部分。所以讲就是对2019年的时阵，我们去那个台湾家，对这个社会有共同的主办，就是阿个的合作的部分。就是我有讲过，就是啊，各位伫只台北的各 states 的部分，有关翻译，就是我们去买台湾，到去遐台湾遮的商品，就会。所以讲，伫台湾遮是，我们去买个台湾，去遐台湾的商品的新关系，有品牌的部分。通常是阮伫咧讨论上新的消息，还是中台编辑的讨论，还是？啊，都定制定连接方式定定的。我也就是讲，即个跟前面一个小白讲的，就是伊是伊会当看做是有几米啊版本的地方。伊伫台湾有收真侪个物啊，其他被抓的时候，啊，有毛波定定的，啊，当杭州啊这边捡到有几米啊，有几米啊定定。嘛，当家己个名号个部分，就是我们去那收个，上加啊，佫有是各地头个地方啊，等等，然后开当杭州个这几个部分，就是台湾台语，还是客家话，还是台湾个原住民个语言等等，我们当收。比较起来，就是一般个商家个部分是较无较注重注重。这是有一个地图在路地的部分，伊是利用我们啥资料来，甲啊个就是内政部遐的资料，就是最初这个因被抓时阵当参考的资料地图。我们虽然来防范金城公 TVT 啊板块，伊有收到破坏的部分，这样讲。真侪中国人就是爱伫咧讲，即个所在，即台湾，即个岛是中国的。
然后看看看的就是讲这是个画面个个存在问题，甚至还有包括一款这个状况，就是伊个行，然后海峡的铁路一直到路上为主啊，主要是状况。不过变来转来就是要去买来食，就是咱的重点的的部分是政治人物准备的环境服务的，啊，佮会有主要的部分，啊，佮学校的是主要，啊，佮组织的面面面。过来就是我们是哪家会当收的，去遐个食是安怎做的？一般是会当直接就是加点这标签，就是去遐等于多少？尽量台北大个吼，就是去遐电话叫做97745616，呀，加上就是会当啊台北大个吼，伫遐我们是哪家个联络到。有几条个，这是一个另外的方式，就是会当用，我们去买的，即有几条附接标签的方式来连接各种有几条个啊个项目。比如讲，这是中介上个部分，是进来个部分，是或者同时。也也，我们在，一旦把讲这 subject 的讲中正，会当就是当面的，当标示讲，这方向方向的部分就是，是尽量都改善，对。啊，佫有拄啊，就是坐公车就是坐一般叫做 U 三 U 公车就是，就是当啊，快就是。啊，看这个，听不到的。你一两多，你一个放，但面对就是讲，这公车是无错是，是1800的公车。不过台湾大学有上著名的所在就是，林大道，啊，但就是像这 species 无好比的啊 ，Q1046。方式单连接到，这是这进来人一层的手机，不像你。这多少工作就是，这是同一种是，平常讲用进路就是解决路的方式，不但用一半方式来表示讲这路名、地名和由来，是对都解决。避免中介者。而且我们去哪家能当，把所有用行政路面传来的路拢找出来。再来讲就是顺利的部分，就是对你不记得遐是对两千块一十九年开始是还是要处理啊。以我们去那家是较早啊，就是当中过讲就是差不多四年时间处理的。伊主要就是其实台湾就是咧较无咧讲伊个做代志，主要就是一个菲律宾兵个大官是用叫 self， 有咧伊讲伊个来讲存在问题。台湾拢总有差不多1780个村落，所以爱把一个一个建立起来是一个维持一个民间辛苦的代志。啊，佫就是啊，加强后疫情在内，啊，佫 opportunity 的 region， 然后啊，佫有遐个问题。这是所有的1780个村落。也要去那家的这个状况，这是一个后那家的新的整理，叫做金永利，就是
一五七五年到乌克兰，阿布中文，英文阿布台语的各种的写法，阿布上重要就是个破译破译就台北部分。这是在乌克兰遐的乌克兰破译部分，伫咧三甲，即所在专业分布的情况。包括台湾的这些所在，有这一挂准备的。我有讲过，就是从1919年开始的，是根据政府的台湾资料来建立的。有啥物咧？来处理，伫咧乌克兰处理，因为伊是上重要的，伊管伊错的能力来源。啊，佫上早就是去当时是上早到火力真系统内底，即个属性来建立的，我们就有几了了。不过有一挂做唔到代志，就是讲，两方用着较旧的资料，彼时阵就是一个主体性的资料库，因到正统1919年。不过，彼时阵是正好1919年的时阵，所以我处理到就是台南遐，彼时阵是新的，啊，佮台调的历练的状况。所以咱彼时阵有个上新的，就是有进步遐是有个微好的台灯，用彼代的顺利的资料来咧探讨。成立的话，加拿大有几多？啊，佫一挂一摆试过无问题，有人有甲我大家台北市遐的成立，我建立台北市的成立的几多项目，所以造成就是讲，因为查嘛查袂着，所以是坦荡的，建立了无，所以咱爱要怎样就是。在台南区以及北区遐，有这资料在当，来咧电台资料在当，啊，还佫有就是是来电子的。最后来就是感谢班导啦，就是讲咱有咧有这帮助来干活的是，来政府遐有新的专利，而且台湾专利。我会当伫咧即个网站遐有分析。啊，过来讲就是开业个部分，即个嘛是真辛苦个部分。这是淡水湖个，这是淡水湖个部分，就是主流就是遮，啊，佮有。直接接指标一部分，那我们在 Open Gym 上加，当然是，直接乌克兰加的部分是当收一个法文的一个位啊，伊做一个多一个开头，啊，佮伊个指标是多一个，啊，佮伊个定位度的部分，只能讲伊个做海口的定位度，还是伊个法文的开头部分的定位度是多位啊。啊，佫有就是个即最酷个部分，佫有就是对应到到台湾 Open Gym 遐个 ID 个编号。通常伫个阮伫个乌克兰遮，虽然讲就是文献个限制较少，不过还是有要求个，就是讲咱会当用遮个手表面个名号，也是对历史。来分辨，还是平静的来分的部分，来放最低来练习的来源。啊，佫有一个参考的资料，就是乌克兰本身，也是乌克兰遮已经有资料啦，来当就是参考。编辑的时阵当参考。啊，佫有就是两个系统，就是政府在做的网站，就是乌克兰最正确性零查询时分系统，啊，佫有。国土库方面办研究地图的部分，台湾可以有一个就是较困难的所在，就是讲
像国家是常常一个问题的，啊，过就是我们即卖食爱变，对，真困难。不过有时阵要去现场看，一块考察，啊，过就是这似乎有几百个人问题啊。唔知大家有看过这个文章无？伊就讲，伊虽然有一块地瓜的有几百个，毋过伊无啥人在写。我是靠机机器人来做，靠布来做，嘛有真侪靠 machine translation 来做一项工作。所以有人在讲，就是讲 ，looking at alcohol is worse than nothing， 就是讲，伊的品质真歹。本来是台湾家。咱伫咧欧文金马家有编辑，真久真久的时间啦。只讲主要的可以留的资料，拢有咧欧文金马家。过来就是 Name Suggestion Index， 这是2013年开始的，是欧文金马家的编辑，是叫做 ID， 是副秀 ID 的专栏。到2019年开始就列出来，伫个中间时间是无人在做个，会使看者。伊个希望会当做就是韩语个，用不起个做英语个对应个方式，因为讲语言家有时阵是无法度用一通。真卡来对应的，但是希望就是我们起码加一旦把 next gen index 把标记当标准化，一旦讲就是 A 伊个编辑甲 B 编辑个情况是同款，我就是这是咧 next gen index 的网站的部分啦，就是讲主要的就是讲主要的。变身的用心，也是讲 coping space， 就是讲内方的中文部分，就是讲文化的部分，用标准化的标示的方式。像讲文化的部分，就是有加的名号，英文的，也是英文的，是外国人名号，那有写出来。嘛是有人编辑。我们起码加有一张 couple 就是 A 编辑页加 B 编辑的部分是同款的。这是我们起码的内容，就是这三页加联邦文化的部分。这块的就是以连接 Wikidata 的方式，从 Brand 和 Wikidata 的方式来连接。过来就是台湾。应该是上大的银行之一，就是台湾银行的部分，是 NSI 的主要的部分，是有170多个的银行的主要的部分。过来就讲学校的部分，就是头前讲过，就是乌克兰加有人在会议，主要到乌克兰，有的乌克兰加嘛有人加在同源的到会所。所以讲，伊个每下底下部分会当收教育部个学校个台面位置，就是含各种个语言名号个部分。对含住个个部分会当连接 Wikipedia、Wikidata， 还是多边退个部分，就是 Wikicommons 个部分。空间个主要就是靠欧文金马家当会出伊个范围。啊，个为了本身会当收入可以多多个，这是咧我增加国小的主要的状况是安尼啊。伊咧为了加啊收是差不多5400-500个资料部分。基本的名号的全称就是伊个。描述的部分，我们讲，不过就是
咱就社会的生活讨论出来，就是咱怎要写各种学校的资料，要安怎要去了做。不过那时候有一个问题，就是对你们健康的，比如你开始有某只零星的活动，我想是跨新闻跨到这个所在新的学校，还是有学校贵族的部分，咱来加入发动去分析，对你们力量加入。然后一寡领导主要是对离地的有一百多天来，所以拢爱有处理。过来就讲，讲马步之外，要不去买是伊是一个上电话主要之一。乌利亚加主要是相反，加马步主要是上，伊是真完整的。像讲三家之讲马步之外，这是主要是爱练在做的，伊把所有的马步拢拢有写出，伊个可以有一个量。后来就是这是应该是最近较有名啊，就是台湾遮个南山动物保护区，伊有一个有几只量，嘛有个我们虽然遮有把伊个范围放出来，啊有放出来保护动物，是有几只量个连接，啊不有几只量连接个保护。OK， 过来就是未来的计划的部分。咱就希望就是会主办主体、主体、主题的活动，啊，还有各种的这个整体的团队，啊，还有就是台湾真侪真侪语言，像讲台湾台语、台湾客家话，啊，还有台湾各种各诶语言之类。咱希望会当个收因个名号，未来不能是。我要去哪里？是有几个人？大姐讲到是在一个飞机的时阵，伊按住一种 more space， 来把家的 more space， 然后有邻居啊，还有个人来，我们去哪？我住一个人，是的。欢迎大家来参观。好，我家什么？